各位群里的家长和同学，你们好啊！非常开心今天能以微信多群直播的这样的一个形式，来给大家分享一些核心的干货啊，尤其是关于名校申请和规划这边的干货啊，因为这部分的内容呢，也是我相信所有的留学生的家庭啊、父母还有孩子们都特别关注的一个部分，因为这个整个的留学体系呢，它跟我们中国大陆的体系，它有很大的一个系统上的一个差异。那么今天呢，也非常感谢和开心能够在这个船长的这个微信群这样的一个很大的、很活跃的一个平台，来给大家分享这样的内容。那么我们呢，也是为这个讲座的内容呢，准备了很长的时间，然后希望呢，今天晚上给大家分享的内容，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啊。那么简单介绍一下今天要讲座的内容。那么今天给大家要讲座的内容呢，其实是通过诸多的名校录取的案例啊，一个详细的拆解，来给大家去总结一些比较核心的逻辑，就是让大家理解在申请世界上最顶尖最难进的这些学校的过程当中，到底这些学校录取的这些学生身上有什么样的共性，那这些学生做对了什么样的事情，使得他们最终能够拿到这些非常顶尖的院校的offer。那么与此同时，从这些大量的案例当中，我们可以去总结，那作为同学们有志于进入世界顶尖学校的学生，或者希望自己的孩子进入世界顶尖学校的家庭家长来说，我们应该在大学申请季到来之前啊、甚至更早的几年需要做哪些准备的工作。那么很多群里的这个家长和同学朋友可能不知道我们是谁，所以简单的稍微介绍一下。那我们的公司的全名呢叫做博士乐嘉诚博教。那么博士乐呢是在纽交所上市的顶尖的国际教育的集团。那么我们呢也是全世界超过3000家的世界顶尖院校的合作官方合作伙伴。那么多年来的一直呢就是专注申请和规划世界顶尖的名校。那么比较擅长的自然就是美加啊，包括英国，因为这三个国家的学校的整体的申请难度是相对比较高的。OK， 那么今天晚上给大家讲的这个内容呢，一共整体上分为三个大的部分。那第一个部分呢，我会给大家一个一个的来过几个被美国顶尖院校录取的案例啊，和这个案例背后的故事。那第二部分呢，会给大家基于美国名校录取的这个案例的录取的申请的故事呢，来给大家总结一下，我认为在申请世界超顶尖名校的时候，录取的背后的逻辑框架到底是什么样子的。那么作为家长，作为同学，我们应该做什么样的事情。那么最后一个部分呢，就会来讲一讲在疫情年开始之后啊，这几年出现的一个申请的新趋势，叫做混申啊，我们术语叫做混申。那么尤其是针对我们人已经在加拿大的同学们，那么这几年会出现了很多的美加混申。那么美加混申这个部分我会从一个真正去带着孩子们去申请和规划准备学校的申请的这个老师的角度，来给大家去分析一下美加混申的一个整体的策略的优势。那么讲座最后呢，那么也是希望大家积极的去提问啊，我们很希望我们能给大家分享的内容能够引发大家的思考，然后能够让大家看到一些更本质的东西啊，更本质的规律。那么也是希望能够给大家更好的去了解自己在现在的这个情况之下应该做什么样的准备啊，才能够进入到自己梦想中的世界上顶尖的学校。好，那我现在开始给大家一个一个的去分享一些比较经典的案例。首先呢，在讲解案例之前呢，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整体的名校录取框架啊。这个框架呢，在我们的这个大学申请当中呢，被称之为叫 Holistic Review Model。OK， 那么所谓 Holistic Review Model 呢，指的就是一个全面综合的评估模型。也就是说，对于顶尖的世界顶尖的学校来说，它对于学生的录取是基于了多重因素的一个考量，
不单单是学术部分，那么而是基于了一个比较 holistic， 也就是比较全面的评估的方式来对每个学生进行评估。那么也就是说，我们想去了解申请世界顶尖的学校，必须要先了解这个最基本的逻辑框架，就是这些学校它大致整体上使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评估每一个申请这些院校的孩子。那么这些框架里面呢，就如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图所展示的这样，它会包含了若干个部分的内容。那么其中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图上有很多的占比啊。那么第一个部分的占比呢是学术部分，那这里边包括了几个关键，包括了学生的在校平均分，包括了标化考试，就 SAT 和 ACT。 当然如果你是申请加拿大的话，不需要 SAT 和 ACT， 但是还包含了一个两个很重要的因素。第一个是他高中的名声，也就是他高中的名望，这一点在申请美国的顶尖院校的时候非常的重要。那么同时世界顶尖的学校也很关注孩子在学校里面，我不仅关注他的分数，我还关注你修的课程的难度和你的课业量啊。那么这也是一个顶尖的名校在录取学生中特别的需要去考量的一个要素之一。那么整体来说，这个要素它的占比大概是占到 40% 左右。那么当然了，我这个图上所展示的这个 40% 呢，它并不是一个官方的数字啊，是我们多年来在录取和申请的这个工作实际的操作过程当中呢所整理出来的一个经验数据啊。那么所以这个数据的并不适用于所有的学校，但是呢这个数据是可以给大家一个更清晰的一个概念，就是说这个比重大概在学校整体的学校录取当中占这个招生官眼中的占有一个什么样的比重。那么除了学术部分，第二个部分其实就是课外活动。这个部分是很多的亚裔的学生普遍比较欠缺的部分，也是很多的学生不是特别理解的部分啊。因为大家受到这个，我们很多是从中国大陆过来的，那么受到我们从小到大这个接受的这个教育的环境的影响呢，那么大家会比较重视学术的部分。但是呢课外活动其实我可以这样跟大家说，课外活动其实是对于名校录取当中招生官往往很看重的一个部分。尤其是针对申请世界超顶尖学校的学生来说，很多申请这些学校的学生他们的分数啊，就是说学业上的能力和水平整体的相差并没有特别大啊。因为如果说他的学习水平非常一般的话，这样的同学可能他也很少会去申请那种超级顶尖的学校啊。那么所以呢对于招生官来说，他想去区分我是录取 A 还是录取 B， 他们自然就要去寻找更多的能够让他去区分学生的这个因素和要素。那么课外活动毫无疑问就成为区分这些学生的很关键的要素之一。那么与课外活动相平齐的另外一个关键要素呢，就是文书啊。这个部分对于很多学生和家长来说可能是更陌生的一个部分啊。因为在我们以往的已经适应的教育体系当中，并没有所谓的一个文书的这种说法。那么文书，那么招生官在文书当中呢，他主要想看到的是什么呢？他想看到的是学生他自己是否有描写出他人生的自己，对于自己来说比较有独特意义的一些人生经历和体验，或者他获得的成就，或者是他经历的失败，或者是他经历过的某些苦难和挑战。那么从这个过程当中，招生官更希望看到这个学生通过文书是否有展现出自己身上的一些独特的品质。那么文书这个部分呢，不是我们今天给大家分享的重点，因为这个部分呢要展开讲的话其实可以讲很多很多东西。因为文书的题目本身它的类别的特别多，每个不同的类别的文书题目需要去讲什么样的，需要用什么样的策略去应对，其实这个东西里面它有很多很有门道的东西。但是整体来说大家应该有这样一个概念，就是说在申请的过程当中文书的重要性可以说并不比学术的重要性差太多。当然并不是说文书一定重过学术，也不是说学术就不重要，是学术也很重要，但是文书和课外活动基本上是同样的重要。那除了文书之外呢，还有一些比较小的因素，那么这个小的因素就包括了推荐信，包括了面试。那当然呢推荐信和面试并不是所有学校都会有的
OK，那么加拿大的有一部分学校会涉及到面试，比如说顶尖的商科、顶尖的工程。那么包括美国的一些学校，比如说我们如果去申请的是常春藤学校，常春藤学校一般都是要求会有一个校友面试。那么推荐信呢，一般加拿大的学校申请是不需要推荐信的，它需要推荐人。美国的学校大部分都需要提交。一封或者两封以及两封以上的推荐信。那么这个部分呢，也是学校会考量的因素，但是相对来说，它对最终录取结果的影响的比重相对是比较小的。那么除此之外呢，刚才给大家展示的前四个主要的因素呢，是一些比较主观性的因素，就是我们自己本身的一些个人的条件啊，对吧？我们的课外活动，我们的这个。学术的成就，我们的文书，所展示出来的这些内容，那么等等等等，那么当然学校录取还会考量一些客观的因素，OK？那比如说族裔，比如说性别，比如说你所在的地理位置，那么包括你的家庭背景，有一些美国的学校会去考量学生的家庭背景，然后包括你的收入啊，等等等等，他会考量这些本身的一些客观性的因素。当然，这些因素，很多不是我们自己能够去改变的啊。那么，但是这个部分我确实需要让大家知道，这个部分确实会对申请结果有一定层面的影响。比如说女生去申请录取率，sorry，女生去申请这个理工科的学校，整体的录取率呢就要比男生申请理工科的学校录取率要稍微高一点，因为这个项目的性质决定，因为本身就是申请理工科的男生比女生要多得多，所以女生自然整体的录取的难度就比男生的难度要低，因为他的申请者同性别的申请者比较少，所以竞争相对小一点。那么这个就是性别在申请大学申请当中带来的一定的影响。好，那介绍完这个最大的整体的逻辑框架，就是这个 holistic review 之后呢，那么我们来开始分享一个一个的案例。那第一个案例呢是我们的一个康奈尔工程被康奈尔工程录取的学生的案例。那么这个学生呢，现在这个图上所展示的就是这个学生的学业的成就啊，这个奖项、课外活动以及文书的标题，OK。那么这个学生的学业成就呢是这样的，他的 GPA 的 unweighted 的 GPA 呢是4.0，这个概念可能对于加拿大的家长的同学不是特别熟悉，你可以理解为4.0的 GPA 呢换算成平均分大概是97到99之间啊，就是这样的一个大致的这样的一个水平。然后这个学生呢一共有九门的 AP 考试啊，注意不是 AP 课，是 AP 考试，他既有 AP 课也这九门他也参加了 AP 考试。那么我记得应该只有一门是四啊，其他的 AP 都是5分的满分。然后呢，因为他申请的是美国的学校，所以他有两次 SAT 的成啊，因为他申请的是美国的学校，所以他有两次 SAT 的成绩。第一次呢，一战考的不是特别好，1380，然后第二次呢，一下发愤图强考到了1580，那这个就是很高分了，因为 SAT 是1600分满分。那么这个学生呢，想申请的就是电脑工程啊，computer engineering 这个方向的啊，因为他对硬件、机器人和这个人工智能这个方向是比较感兴趣的啊。好，那么这个学生的所获得的几个奖项呢，他其实获得这个奖项比实际写出来的要多啊，但是在申请美国或者加拿大这个学校的时候，很多学校对于奖项它有一个填写数量的限制，所以我在这儿就选出了5个比较好的奖项。那么，其中呢，第一个奖项就是 AMC 啊，那么 AMC 就是美国的数学竞赛，他从9年级参加，美国的数学竞赛呢，每年基本上排名能排到前5到前25%这样的一个范围吧。那么当然呢，比 AMC 更高的就是 AIME。那么这个竞赛呢，就是在 AMC 能够排名到前10%的学生是有机会被邀请到 AME，它是一个邀请制，那么可以认定为是比 AMC 更 higher level 的一个数学竞赛。那么第二个比赛呢，是这个 HiMap。啊，那么这个竞赛呢，其实就是一个数据建模的竞赛啊。那这个竞赛呢，他们小组是拿到了他们地区的这个 regional champion 啊，就拿到了地区的这个冠军。然后第三个比赛呢，是由沃顿商学院举办的啊，就是一个
Global Investment High School Competition 呢，就是一个全球的高中生的模拟投资竞赛啊。那这个竞赛呢，其实它的玩法很简单，就是以小组制，然后进入沃顿的他们搭建的一个虚拟交易平台，使用实盘的美股数据，然后起始资金大概有应该是有10万还是15万的，可能会更多的这个美金的起始资金来建一个投资组合。然后每个月呢，全球所有参赛队伍的投资组合的回报率啊，那么来做一个全球的排名，以这样的方式来看3个月到4个月之后全球的这个 portfolio 啊，这个参赛队伍的 portfolio 排名。那么他们去参加了这个比赛，然后他们的这个投资组合呢是进入了全世界前10%啊，这个是挺不容易的啊，因为这个比赛其实对于学生的要求我觉得还是蛮高的，因为它用的就是美股的实盘数据，只不过钱是那种虚拟货币，并不是真正的那个钱。但是呢，整个的分析过程啊，因为是实盘数据，所以对于股票投资组合建立的分析过程是几乎啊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你就要去做基本面的分析，然后你就要做这个投资组合的占比的分析、风险控制，然后包括技术面的分析，可能都是需要去做的。那么第四个奖呢，就是叫丘成桐啊。那么这个是一个比较高规格的科研类的奖项啊。那么他们能拿到这个奖项，其实是要做科研，然后提交一个科研的论文，把这个论文交上去之后呢，由一个专家团去审批，然后获奖啊。那么这个比赛叫丘成桐啊。丘成桐呢，当然这个我们简称叫丘赛。这个丘赛呢，里面有很多的不同的系列，大家可以直接去查。啊，丘成桐比赛，那么最后一个奖项呢，叫做 Kaggle 啊。这个 Kaggle 呢，大家也可以直接去谷歌 Kaggle 这个名字，应该就第一个弹出的网页就是这个网站。那么这个网站是什么呢？它是全世界最有名的这个线上社群啊。这个社群呢，主要就是针对数据分析和人工智能啊这个方面的部分。啊，所以全世界最顶尖的这个行业的专家，其实都会聚集在这个线上的社群里面去。那么 Kaggle 呢，每个月甚至每周都会有各种各样的大大小小的挑战赛，都是线上的，所以学生可以既可以单人去竞赛，也可以组队去竞赛。那么他们参加了，我的这个学生参加了一个竞赛，就是竞赛的内容主要是通过编写一个神经网络来去构建一个。编写一个神经网络，然后来去构建一个，对于古代的日本文字的一个分析的算法程序啊。那么最终考核的方式呢，就是它随便的给你一个古日文的手写的图片，你看你的这个程序能多大的程度上把这个文字识别和转化成现代日语啊，所以其实这是一个典型的 OCR 的编程啊，那么这里面就会涉及到神经网络的搭建的问题。那么这个学生的课外活动啊，这个学生的课外活动右边的这个表格列出了这个学生的课外活动。那么这个学生呢，第一个课外活动是一个科研项目，在跟着 UBC 的这个教授呢来做一个土木工程的这个项目的教授来做一个实习啊。那么这是一个科研的这个工作，做了大概1年左右。那么第二个呢，这个学生呢在学校里面有去做一个他们自己的 multicultural club，这个不是他自己建的，这个他们学校本来就有的。然后呢，他最早是先担任了 chair 啊，相当于秘书长这样的一个角色吧，啊，那么一直做了这样的一个角色啊，那么这是一个领导力的角色。那么第三个呢，他有去跟他另外几个好朋友成立了一个小规模的阅读俱乐部，那么从最早的这个一个代表开始，后来变成了一个executive 算是干事吧，就算是也是一个管理岗位吧。那么这个学生呢，他也还有一个考了一个救生员的证书。啊，那么这个背后的故事呢，还挺有意思的。因为这个男生他是一个理工直男啊，最开始我接触他的时候，他整个的课外活动，基本是零啊，每天基本上就是最新在编程的研究和这个学术上的这个学习啊，就这两件事。这是一个比较典型的，我觉得比较典型的咱们亚裔的这个理工科的这个男生。但是其实呢，他这样的时间安排，对于申请顶尖名校的这样的志向来说，其实并不合理。所以呢，我们在见到这个孩子之后呢，给他的要求就是第一步要增加他课外活动的一个多样性。然后当时我要求他，你在音体美这3项当中，你要争取找出一项来。所以他后来想了一想，他觉得还是游泳还是他相对感兴趣的，所以我们就让他去做了这个。
救生员的这个证书的这个项目。当然整个这个项目走下来的时间也蛮长啊，中间也经历了蛮多艰难。但是最终呢考下来了，他自己的成就感也很大。然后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们是有见证到这个孩子自己性格的一个改变。那么当然他在学校也担任过这个 program tutor 啊，做过这种 tutor， 然后参加过加拿大是这个美国的这个数学夏令营，这个是一个很有名的数学，我们叫天才数学夏令营啊。然后呢也参加了咱们加拿大的这个比较有名的 SHED program， 他是参加了 Vancouver 的这个校区，然后还有另外的一个一个线上线下的科研项目叫 TKS 啊，全称叫 Knowledge Society。然后他专注的这个科研的方向是 Internet of Things，就是物联网的方向。所以可以看到，这个学生的课外活动是比较多样的。OK，他既有跟他专业相关性很高的，也有一些社群的东西，也有自己的体育方面的一些成就。那么其实这个是一个比较好的搭配啊。那么从他的课外活动和成绩上，我们可以看到，包括他的奖项上，我可以看到他是一个学习很好的，然后学术成就也不错，然后活动也多很多样的。那么这类学生，我们在文书上给他寻找到的一个点呢，是这样的一个点。这个文书呢，它的文书的标题就叫零的阶乘等于一啊，就是这个数学公式。那么这个背后的故事是这样的，就我们在写文书的时候呢，他这个文书我们想了很久啊，就跟他这个学生想了很久，他自己写了好几个稿都被我们否掉了。那么有一天呢，我在跟他喝咖啡的时候呢，他突然就问我，他说："哎，你说零的阶乘为什么等于一呢？"然后我想了半天，我发现，哎，我说这个事儿我也没有仔细考虑过，因为这个我在高中的时候，我们老师就是这么告诉我的，就是你 take it as formula，对吧？就是零的阶乘就是等于一，就 that's it，OK。那么后来呢，我们就从这个公式探讨了一个什么事情呢？就探讨了一些哲学方面的事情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学生刚开始我接触他的时候，我感觉他的思维太理科了啊，所以，那么我们那个时候在思考给这个学生去做规划定位的时候呢，我就考虑到这么一个问题，也就是说，我们所有人在去考虑申请理工科的时候，大家都会去考虑这个理工科的申请。我要去追求我技术上的一个成就，但是大家仔细想一想这个问题，技术这件事情是人外有人，天外有天的。可能说我们的技术已经很高超了，但是你要知道，总会有一些人的技术比我们还要好。所以在思考这种独特性的时候呢，当时我给他的一个建议就是说，我说你去追求技术上的优异啊，技术上的进步，这个没毛病。但是呢，对于顶尖的学校来说，他们希望找到的不是单纯的技术精英，他们希望找到的是能够为这个世界带来积极变化的人。所以我当时有跟他说，我说技术这个东西，在我看来它只是一个工具。我说你应该更多的去思考，你学习的这些技术，它以什么样的场景去应用。我说这件事情在我看来是一个更重要的事情，因为如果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社会它应该变成什么样子，这个社会在经历什么样的问题，那么哪些人在经历着什么样的痛苦，我说你的技术是无处落地的啊。那么所以在整个规划的过程当中，我们也有一直在鼓励这个学生去读一些人文类的书籍，包括哲学类的书籍。那么，其实这样文理兼修的，学生的定位其实也是一个非常独特的定位。因为还是那句话，我说过，技术它只是一种工具，工具的使用必须有思想的指导。所以，如果我们的所有精力都去追求理工科的一个技术上的进步，但是你却不了解整个人间的疾苦和世界的问题，那么你的技术是无处应用的。那反过来，我们也可以去说，那你不知道如何去运用这个技术，你就很难为这个社会带来实质性的大的变革。OK，所以我们在去跟他一起去想这个文书的时候，最终就由零的阶乘等于探讨到了一个什么问题呢？没有探讨数学问题，而探讨了零是什么？零就是空啊，在哲学上，零可以理解为空。那么一啊，认为有，那我们其实探讨了空跟有啊，有跟无之间的这个问题。所以整个文书呢，使用的结构呢，不是一种叙事性结构，而是一种叫蒙太奇的结构，叫 montage，这是写文书的另外一种风格。那么在 montage 的这个结构当中呢，我们基于空有跟无这样的一个哲学的辩证关系，去反思了他从小到大一些很有代表性的事情，然后这些事情最终通过碎片的方式糅合到一块儿，变成了反映了他一种非常善思的，然后非常愿意去探究的这样的一个性格。好，那么这是第一个案例。
第二个案例是一个被普林斯顿录取的啊，那这个被普林斯顿录取的学生呢，他录取的专业呢就是比较文学啊，这个英语文学比较文学这个专业。这个学生呢，他是 IB 项目的，他的 IB 的预估分数大概有44，所以分数非常高，他应该是他们学校 IB 的全班的第一名。SAT 的一战1530就很高了，然后二战呢1580啊。那么对于想申请藤校的学生来说呢，SAT 1500以上肯定是一个最基本的分数，但是对于亚裔学生来说呢，一般我们都会建议1530以上，最好是1550、1560啊，这样的分数才比较安全。因为整体来说，咱们的这个整体的亚洲的学生普遍是比较擅长去考试的，所以使得标化考试这个部分分数比较高。那么他这是个女生啊，by the way，刚才是个男生。这个女生她是特别有志于从事比较文学方面的研究的，因为她特别热衷于文学。那么他会认为通过文学的不同国家、不同地区、不同时期的文学的比较研究呢，他可以看到整个人类文化进步的和这个变化的这样的一个路径，然后他会觉得在这样的研究当中，他能够做到他，就是他自己的志向是希望通过这样的研究能够让不同的人之间会有更多的一个彼此的了解，然后他也自己想通过这样的研究能够看到，整个人类在历史的长河当中，这个文化是怎么样慢慢的变得越来越多样，然后怎么样去演变的变化的。那么这是他自己的一个志向，所以他选择的专业呢，选择的比较文学，因为比较文学本身就是去比较性的看待，综合的去看待全世界不同时期的这个代表性的文学，然后在这个过程当中去深入的去探索这个当时的这个社会的状况。最早的这个女生非常想去剑桥啊，因为她很迷恋那个莎士比亚。但是呢，牛剑呢这个学校呢，它这两个学校呢是不开设这个英语文学不开设比较文学专业的啊，因为他们只开设针对本科生，只开设英语文学、英语语言文学，就是 English literature 这个专业。但是这个并不能满足这个学生他自己学术上的追求，因为他并不是想只专注的研究英语文学，因为他在高中期间就会去研究法国文学、欧洲文学，因为他的法语也很好，然后英语文学和中国的这个古诗词啊，所以他是希望能够广泛的去涉猎这些各种不同的文学题材和文学风格，所以后来呢，我们就转战了去申请了美国这边的藤校。那么他的课外活动呢，可以看到基本上他获得的奖项基本上都跟写作有关系啊。那么包括了加拿大的这个包括了美国的奥林匹克的这个语言学奥林匹克的竞赛的这个冠军队，然后他有在拿到他们高中的这个社群贡献奖，那这种呢就是只在高中社群当中这个义工小时数做的特别多的这个人可以拿到这个奖，然后参加了诸多的这个写作的比赛拿到了比较好的奖，然后呢他的这个因为 IB 的这个分数也拿到了一个 Highest Achiever of High School。那么他的课外活动这边呢，可以看到，有这个学校的这个drama club 啊，就是他很喜欢去演话剧。那么除此之外呢，这个学生申请了两个很好的下校，一个是斯坦福的这个 humanity program， 那么这个是针对文科生的很顶尖的一个夏季项目。那么第二个是 YYSG， 这个是耶鲁的，就是 Yale 的这个叫 global scholar 啊，这个。那么这个下校也是一个录取难度非常高的啊，所以他拿到两个很好的很难进的美国下校的这个项目。他是学校学生会的，先是一个学生会代表，后来呢他去做了学校新媒体的主编，然后呢他自己有10级的古筝，因为他是很喜欢去弹古筝的。然后呢他常年跟一个 UB 也是 UB 这个我忘了哪个大学啊，这个一个大学的教授去做这个莎士比亚的一个研究。他自己呢有在哔哩哔哩的这个自媒体上面开设自己的文学翻译的一个视频号，当然这个视频号可想而知肯定收看量不会特别高了，因为他本身喜欢的这个东西它其实就是一个曲高和寡的东西那么呢他自己呢有去考到了那个 Delft 的这个 French 这个证书，然后呢也去有做 French Tutor，
然后呢，他是他们学校的媒体宣传部啊，就翻译成中文叫媒体宣传部，叫 News Communication Club 的一个副主席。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学生从奖项和课外活动上来看，其实也是一个一看就是一个典型的文科生。OK， 那么他的这个文书呢，用的也是一个蒙太奇的风格。那么这个因为在他的课外活动当中呢，对他影响比较大的活动之一呢，就是他的那个话剧俱乐部，因为他自己对这个话剧俱乐部呢付出了很大的精力跟心血啊，因为他自己本身非常热衷于这件事情。那么因此呢，他在做这个话剧俱乐部的时候，那付出了很大的努力，所以我们在写文书的时候呢，刚开始他是一直找不到一个很好的灵感，因为他刚是给我们写了好几稿，我们都觉得这个稿不像他的样子，就是我们在读这个稿的时候，我们最直观的一个感受，他最开始的几版的草稿，就是我们读下来，我感觉我认识你这几年，我感觉这个稿子你的这个 draft 没有真正的反映出我们认为那个最独特的你。那这是一个文书很关键的，就文书一定要尽可能的去反映那个最独特的你自己，而不是说我要去展现我的某种成就，那个不是最重要的，重要的是展现自己的某种独特性。所以后来呢，他就是想到了这样一个东西，就是想到了七色光这么一个主题。那么整个文书使用的是一个虚写的方式，也是用一个蒙太奇虚写的方式。那么他用太阳折射出来的七道光彩，每一道光彩当中，他引用了不同国家的诗人的诗，来去说这些诗人，来去描述这些诗人对于死亡的看法。那为什么是死亡呢？是因为他的灵感来自于在文书那一段，那段时间正好是万圣节，然后他们在万圣节前期有排练一个话剧，那个话剧的主题就跟死亡有关，所以他就想到了这件事情，然后由这件事情想到了七色光，然后反正是一个脑洞大开的过程，最终写了这样的一个文书。这个文书我们拿过来一看的时候，这个草稿当时我们就觉得，诶，这个读起来才像是一个我们认识的这个学生的样子，所以后来我们又在这个文书字上去给他去改了一改，把结构去调整了一下之后，就这样交上去了。所以，那么这篇文书也是一个，因为我们是希望他们通过这篇美国的主文书，能够最大化的把这个学生这种很文艺的个人特色彩，很最大化的展现出来。好，下一个学生啊，这个学生呢就不是藤校的录取啊，他拿到的录取呢是 NYU 的 Stern 商学院和 UCLA 的 Haas 商学院。那么这两个商学呢，当然呢，虽然他们俩的排名并不像藤校那么高啊，但是也不是很差的学校。NYU 的 Stern 呢商学院呢也是世界上非常顶尖的商学院，包括 UCLA 的综排呢，在美国 US News 的综排呢大概是20-21左右。那 Haas 商学院呢也是毫无疑问能够排进全美前20商学院的这个顶尖商学院之一。那么这个学生呢，他也是 IB 的IB 的分数呢是42分， SAT 呢只考了一次，第二次说死就不考了，考了1530。那么他自己有志于想做两类职业，第一类他自己想去创建自己的公司，非常活泼的一个男生，然后当然也很麻烦，就是比较叛逆啊。然后呢，这个或者他想做这种金融行业的交易员。那么他的奖项呢，第一个奖项他参加了若干个区域型的这个商科的这个案例竞赛啊，这个是案例分析。然后呢，他参加了沃顿商学院的这个投资比赛，这个比赛刚才介绍过的就不说了。然后他参加了 DECA， 那 DECA 呢，这个可能在东部的家庭可能会更多的了解一点啊， DECA 也是一个世界级的商赛。然后呢，他有做一个爱丁堡公爵奖。那么其实这个公爵奖呢，它并不是特别难做，主要就是需要孩子要勤快，然后它是靠时间累积的啊，从这个铜奖一直到金奖啊。如果对这个感兴趣，可以自己去谷歌搜索一下。那么因为他想走商科这个方向，商科非常重视数学，所以呢，那么就是基本上他每年都会参加滑铁卢这边的数学竞赛啊，基本上每年大概就是 15% 到 25% 这样的一个名次吧。那么课外活动方面呢，这个学生创建了自己的学校的 business club 啊，在这个 club 最终担任了一个主席，然后他在这个 club 里面也是举办了很多的大大小小的学校内的一些商赛吧。然后呢，这里面这个学生的第二个活动是一个我们写进文书的活动，是他看到了很多 在 downtown 看到了很多 homeless， 所以他后来的自己做了一个小小的一个 food bank 吧，然后就是在一个超市门前去给这些 homeless 发放食物啊，这个事情是他
从头到尾自己去操作的啊，就是包括协调资源这些都是他自己去找的。当然我们会给他一定的支持，但是这件事情我可以说80-90%是这个学生自己去落地做的，非常不容易啊。但是也是一个我觉得对于他来说非常大的一个个人的历练吧，因为他自己很有意愿做这件事情啊。然后呢，这个学生呢，有去举办自己的音乐节啊，在学校他们都会有筹划音乐节。然后呢，他家里面因为还有两个孩子，所以他在家里面暑假的时候都是帮家里去照顾孩子。那么这类的工作啊，这类的工作呢，其实是一个会被学校招生官认可的啊，就不要说我帮家里照顾弟弟妹妹这件事情好像就不是一个活动，它其实是一个活动啊，它其实是被我们称之为 family responsibility 的这个活动啊。当然后面这个我写错了，不是 vice president 啊，这个当时去改这个表的时候这个部分没去掉，就是他就是帮家里去照顾他的弟弟妹妹。然后呢，是一个比较喜欢运动的，所以是学校校队的这个 soccer 的这个队长。然后呢，他自己平常的时候有去，做自己的小电商吧，就是其实没赚多少钱，但是他就是喜欢这种折腾啊。我觉得他是很适合自己去做一点小生意的，因为他就很喜欢折腾。那很多我们的学生他其实就是比较躺平一点，不愿意去折腾这个东西，嫌麻烦。他是不嫌麻烦的，所以你看这样的学生他其实很适合去做生意。然后呢，他有参加了学校的模联。然后呢，有是学校这个 DECA chapter， 就 DECA 的这个组织的一个学校的这个 co-founder 啊。然后呢，学校的学生会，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学生他的奖项和课外活动都有很大的商科元素和领导力的元素在里面啊。那么他的这个文书呢，写的名字叫 The Rainy Day， 就是那个下雨的一天。这个就跟前面两个学生写的文书的内容不太一样啊。前面两个学生写的是这种蒙太奇风格，就整个它不是一个叙事的，它不是一个线性的叙事风格。那么，但是这一篇啊，这个学生这篇文书呢，它就是一个典型的线性的叙事风格，写的就是他第二个活动就是 Food Bank for Homeless 的这个活动啊，那么就是去写这个活动从头到尾的这个故事，把这个故事写出来。因为我觉得这个故事确实很能够代表这个学生的性格，因为这个学生在我看来是一个特别虽然他很叛逆，但我觉得他特别有自己的想法，然后他自己有很强的执行力，而且他有很强的韧性啊，他在去做这个活动当中，他被遭到拒绝的次数是无数次的，但是我很少在他身上看到这种沮丧，因为一般的高中生，一般的学生如果被拒绝，尤其被成年人拒绝的话，他可能很多的孩子会有这种沮丧，但是这个学生我发现他在遭到拒绝的时候呢，就是反映出了他反倒没有那种很大的沮丧，反倒我觉得他一直在关注 OK， 我被这个人拒绝到了，我下一次怎么跟别人沟通，或者我还有没有机会跟这人再沟通一次，我再换一个角度换一个方式沟通，我可以把这个事情给搞定。所以你看他永远是基于解决问题这样的思维，不是特别容易受自己的小情绪左右的。那我觉得这个是他身上特别适合去做创业的一个点，因为我觉得企业家他本身应该本身身上是有一种韧性的啊，就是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成功的企业家很珍贵的一个品质之一啊。好，所以给大家展示了三个比较典型的美国顶尖名校录取的这样的一个案例。那么我相信在我的介绍的过程当中呢，这个我是比较希望大家不要光去惊呼啊，这个学生好厉害，就不要光看这个东西，对吧？那么我更希望去引发大家的一个思考，就是说这些学生到底是怎么进去的，他到底做了什么事情使得他最终被选进去了。像刚才我说的这些学校，他们的录取率都是不到 10%， 的也就是说100个人当中只有不到10个人会被选进去。那么在这样一个非常 select 的非常 competitive 的这个录取的过程当中，为什么这些学生进去了而其他的学生可能没有进去，那么这个是我希望更多给大家去分享的一个内容。那么总结下来，在多年我们去给这些学生去做规划的过程当中的观察和对于每年的申请结果的一个总结和复盘当中，我们发现这么几个共同的规律啊。第一个就是大多数被世界超顶尖学校录取的学生都有一个比较清晰的知道自己想要去做什么这样一个很清晰的目标。
他甚至有很多的学生，他有一个很清晰的使命感。比如说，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刚才我给大家讲的这个被普林斯顿录取的那个女生？你看，我在第一次认识她的时候，她就有提到很清晰的告诉我，我想去从事什么方面的研究，为什么？因为她对她跟我很清晰的说，她觉得她通过这样的研究，那么他能够去看到自己想探索的某种规律，然后同时他对自己的性格也有一个很清晰的认识。他说，我不是特别喜欢跟太多人打交道，虽然我可以打交道，但是我更 enjoy 独立的工作，所以他就是很坚定的选择了这种研究型的工作。所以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多年来观察下来这些学生具备的一个共性的特点啊，就是清晰的对自己有一个相对很清晰的认知。所以我们经常说人贵有自知之明嘛，那么对于高中生来说，乃至大学生来说，其实我们面对某种迷茫是一个很正常的啊。那么在这样的一个年龄，迷茫是一个非常正常的。但是你会发现，我们虽然要会比较迷茫，但是我们有没有去尝试过做过一些探索和自己的努力来去减少我们自己的迷茫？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不断的去尝试，不断的去找到自己感兴趣的方向，并且在这些方向上带着极大的热情，然后孜孜不倦的去努力，其实是能够破除或者减少自己迷茫的一个很有效的方式啊。迷茫这个事情呢，那么如果说你不去做任何的行为，你不去做任何的动作，那么你天天在那自己坐着想，你是永远会迷茫的。所以我们很多的自我成长都来自于大量的尝试啊，成功也好，失败也好，这个没有关系啊，关键是尝试。因为人是在实践和体验当中不断的对于自己的了解啊越发深入的。所以这是我们观察到的第一个。第二个共性就是这些学生普遍对于某些事情带有极大的激情，然后并且愿意为了他们所热爱的一些事情付出极大的贡献。你看，比如说还是刚才的那个被普林斯顿录取的那个女生，你看那个女生在读 IB 本身的课程就已经很量很大了，但是她仍然能够保持一个这样的课外活动。那么这个过程当中她一定是很艰难的，她肯定是很辛苦的，但是她仍然能够坚持去做这个事情。这种品质本身在我看来就是一种很稀缺的品质。然后包括刚才那个商科的那个男生，他性格叛逆归叛逆啊，就是在我们去管理这样学生的时候也是比较费劲，但是呢他这种叛逆的性格其实反倒让他身上具备了一些特别独特的标签和品质。所以你看他在去做事情的时候，他一旦想要去做这个事情，他就一定是要把这个事情做到底。也许这个事情做到最后他没有成功，但是他不会就是说我这个事情没有一个阶段性的结果出来的时候我就放弃了。所以在这儿我也是特别的鼓励各位同学们，尤其同学们，因为这个事情可能家长能够帮的并不是特别多，在听的各位同学们去带着激情带着热情去做事情，而不是带着功利心去做事情。很多学生和家长对于课外活动和名校申请这个事情态度比较功利。我个人很理解这种功利性啊，因为这个确实是有一点功利的目的在里面。但是长期以往观察下来，所有的学生真正被这些顶尖的学校录取的学生，他们的功利心有没有呢？肯定是有的啊，这个毫无疑问。但是呢，他们很多人做的这些事情一定是带着热情的啊，一定会有 passion 这个要素在里面，这一点非常的重要啊，不仅是对于大学申请，乃至于对于你整个接下来的人生路都非常的重要。因为我们想去做任何一件事情，把它做到深水区的时候都会比较艰难，那么这个时候只有激情，只有极大的热情才能推动着我们去挺过那种最艰难的时刻。所以我觉得去培养某些，去发现和培养自己的某种热爱和这种热情是一个特别重要的事情。那么第三个呢，就是课外活动当中到底他什么样的课外活动比较偏好北美的招生官的喜爱。那么总结来说是两个特点，第一个呢叫活动的多样性，第二个叫活动的针对性。什么叫多样性呢？很好理解，大家可以去反思刚才回顾啊，就是刚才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三个 case， 你会发现他们整体的活动的样式都特别多，这种叫多样性。那什么叫做singularity， 什么叫做这种针对性呢？针对性就是指这个活动
它你的整个活动当中有没有比较聚焦的体现出某些活动啊、某些特点。比如说我们回顾一下第一个康奈尔工程的那个男生，他的学术类的、科研类的、技术类的活动特别多。那么普林斯顿的那个文学的那个女生呢，所有文科类的啊、语言类的活动特别的多。然后呢，那么商科的学生领导力的活动跟商业的活动相关性的比较多，所以这种就叫 singularity。 所以对于学校来说，它既关注你活动的多样性，也关注你活动的针对性啊。当然这个规律比较更适用于北美体系啊，就是美国跟加拿大。那么那如果说这里面有同学想申请英国，英国它可能对于多样性的关注度并没有那么高，它对于针对性的关注度可能会更高，这个是这两个体系的一点差别吧。那么下一个呢啊，这个非常简单啊，干脆的一个要求，一个完美的成绩。你如果想申请世界超顶尖的学校呢，毫无疑问你的成绩单是不应该啊，是不能够有太多瑕疵的啊。因为你要知道这些学校只有 4% 到 7%8% 左右的一个录取率，那么竞争本来就很激烈，那么内卷的很严重，所以这种情况之下你的成绩单再有一些瑕疵的话呢，就毫无疑问会使得你在竞争当中失去优势。虽然我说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全面录取评估的这样的一个模型吧，但是我并不是不重视让大家不重视学业，而是要把学业和课外活动，也就是自身的软实力的提升，放到同样一个重要的位置。但是学术本身仍然是非常重要的。OK， 所以一个很好的成绩非常重要啊。那么最后一个呢，就是一个很好的 essay 啊，就是文书啊。文书这个部分呢，美国的文书量会比加拿大的文书量多得多啊。美国有主文书，像申请加州系的有加州系的8选4的文书，然后呢每个学校还有一些小文书。加拿大呢学校呢很多学校也有文书，但是文书量一没有美国那么大，第二个呢并不是所有专业都有文书啊。所以但是不管怎么样，只要涉及到要求你提交文书的学校，你的文书就会在申请的这个结果啊，决定啊，这个过程当中起到一个比较重要的作用啊。那么所以要重视你的文书内容如何去写啊，这个部分我们今天就不多展开了，因为本身是一个比较复杂的话题了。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个被加拿大录取的一个案例啊，这个学生是一个女生啊，那么录取到了在加拿大的平均分呢是96分，她是在一个公立学校去读书的，然后12门 AP， 但注意12门 AP 它并不是都是 AP 考试啊，是12门 AP 课，大概应该有6门 AP 考试的成绩，然后有1门是4分，其他的是5分。那么因为他不去申请美国，所以不需要 SAT， 所以这是他的成绩。然后呢他拿到的 offer 呢是拿到了多大的 engineer， 而且录到的是多大的最难进的工程项目，叫 engineering science。OK， 了解这个项目的同学应该就知道这个项目比较难进。然后也拿到 UBC 的 Applied Science,Applied Science 其实就是 Engineering, 就是工程啊。然后他也拿到了这个健康啊，麦马的健康，麦马的健康科学是很难录的一个项目啊。如果你们去看录取率的话，麦马的健康科学大概只有 5% 的录取率。那么他的课外活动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他的课外活动呢，这个第一个他有因为他老家是四川的，所以在四川那边参加过四川的成都的一个大熊猫的一个义工项目。然后他是他们学校这个 forensic， 就是说你可以理解为心理俱乐部吧，然后心理俱乐部的这样一个创始人之一。然后在学校做过数学 AP 数学课的助教，他在他本地的医院里面做过义工，然后呢他自己多年弹钢琴，所以是学校钢琴的这个独奏。然后呢他多年的参加了很多竞赛，他的数学竞赛很多啊，基本从9年级一直到12年级滑铁卢的数学竞赛，美国的 AMC 他一直都在参加，然后大致的排名就是 5% 到 25%， 15% 吧，他应该没有，只有这个9年级的时候拿到过 5%， 后来基本就是 15% 到 25%。然后他是他们学校 Academic Council 的这个副主席啊，就这样一个女生，很优秀的一个女生。那么这个女生呢就被工程录取了啊，被工程录取了。所以这个是一个典型的加拿大的一个案例，因为她自己呢是想学生物的方向，她又不是完全确定，但是呢她是个人比较想搞医疗方向的这个相关的工作，所以当时申的时候呢既申了多大的 UBC 这样的工程，也申了像麦马女皇这样比较好的健康科学的项目。因为去读健康科学的学生呢80%都是要将来要考医学院的，只不过他当时没有想好。
所以呢，那么通过这些案例的比较典型的案例的一个 review 呢，那么就是给大家介绍下一个东西，就是这个美加混身啊。美加混身呢，是我觉得近几年在疫情期间吧，出现的一个比较新的申请的一个趋势吧。那么很多对于我们人已经在加拿大的同学来说呢，把加拿大的学校和美国的学校合并在一块申请，不失为一个比较好的策略啊。因为其实加拿大的学校，虽然我们知道美国的好学校很多了啊，那么比如说这个图上给大家列的就是基于 QS 世界排名，那么能够进入到前200的美加的学校，那我可以看到，排名很高的学校呢，很多美国的学校在排名非常靠前的位置，但是呢，加拿大也有一些学校的排名也是不错的啊，比如说我们的多大、麦吉尔、UBC， 那蒙特利尔大学，然后阿尔伯塔、麦马，然后包括我们的滑铁卢、西安大略，那么这些大学的排名在世界上的排名也是相当不错的啊。那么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另外一个录取率的数据对比啊，录取率的数据对比就是这个美国和加拿大的整体学校录取率啊，可以看一下这张图。左边呢是我列出了美国一些比较顶尖学校的录取率，我可以看到整体的录取率都不高啊，高一点的像那个 UCSD 的录取率也就才 30% 左右啊，那么密歇根安娜堡呢 26%， 像比较好的斯坦福啊、哈耶普啊这样的学校基本都是 4% 到 7% 之间这样的一个比重，但是横向对比加拿大的很多比较好的学校，你会发现它的录取率都普遍超过 30%。OK， 为什么呢？因为加拿大的学校，公立学校很多，美国有很多私立学校。公立学校呢，他们学校里面的钱呢，有70-80%的钱都是政府资助，所以你可以理解为他拿了政府的钱就要帮政府去办事儿嘛。那么所以他们就是承担了一定要招生的这样的一个社会责任，所以呢，他们整体录取率比较高。所以加拿大的学校呢，是我认为整体性价比比较高的学校，也就是说，整体申请难度并不算特别高，但是呢，学校的排名整体又不错。可能这个就是近几年美加申请混申的这个一个主要的原因之一吧。那么当然啊，加拿大的学校呢，并不是说所有的学校都比较好申啊，那么有一些呢，这个学校的申请难度啊，加拿大的学校的个别项目的申请难度还是比较高的。我在这儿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罗列啊，那比如说啊，这个多伦多大学的滑铁卢啊 ，sorry， 多伦多大学的 Raman 商学院，多伦多大学的计算机科学 CS， 多伦多大学的工程，那么这些专业的申请难度是高于大多数一般专业的。那么再比如说 UBC 的商学院、UBC 的工程啊、UBC 的这个 science 啊 ，science 的申请难度也不算特别低啊，既不低也不高，但是是高于很多其他加拿大大学的申请难度。然后麦马的这个商科、麦马的这个健康科学和生命科学，当然健康科学就更难申啊，生命科学相对比较好申。然后西安大略的义伟商学院啊，这个是很难进的。然后阿尔伯塔大学的工程啊，尤其是矿业的工程、农业工程这个方向。然后麦吉尔的工程、麦吉尔的计算机、麦吉尔的商科，那么女皇的商科啊，然后包括滑铁卢的工程、滑铁卢计算机和滑铁卢商科，那么这些学校呢是在加拿大比较热门的申请学校当中申请难度普遍比较高的。所以呢，加拿大整个的申请难度的数据分布呢，我认为它是一个怎么说，两头大中间窄的一个这样的数据吧。哦，不对，不是两头大中间窄，不好意思，可以描述为就是一个金字塔尖金字塔的结构吧。也就是说，有一小部分项目的录取率特别的低啊，像这个刚才我说过麦马的录取率，包括一些比较好的顶尖商学院的录取率，整体都是只有 10% 左右啊，10%-15% 左右这样的一个录取率。那么这种录取率其实跟美国的一些比较顶尖的学校已经相差无几了啊，但是呢，还有很多的学校整体的录取率可以高达30%-50%。比如说 UBC 它的录取率，整体的录取率有 40%-50%， 那么但这个是一个整体录取率的数据，它不代表你申的那个项目一定就比较好录，但是从这个整体录取率数据说明有一些项目相对是比较好录的。所以这个就是美加混申啊，我觉得它近几年会变得越来越流行的一个意义吧。所以总的来说呢，今天的这个分享呢，分享了这么多呢，差不多就到了一个尾声了。那么也是希望今天给大家讲的这个东西呢，能够
让大家能够透过一些表面的东西看到一些本质，因为我们经常会收到很多家长的咨询啊，孩子的咨询去问一些事情，但是我发现他们问的这个问题都没有问到这个事情最关键的点子上，那他们关注的事情都没有关注到这个事情最关键的本质上。所以我们也是希望今天借船长的这样一个很好的平台来给大家分享这样的干货的内容，也是希望这样的内容对大家实质性的有帮助啊。那么无论是对于从我自己的角度来看，并不是说每个孩子一定都要申请超级顶尖的学校，我觉得那个并不是我们每个人应该追求的人生意义。那么但是我个人是非常鼓励或者建议，或者说我很提倡那种通过申请的这个过程，把申请和筹备进入自己想去的学校和学校项目的过程当中，当成一种自我提升的过程啊。在这个过程你可以有更深刻的自我察觉的能力，然后提升自己的综合的能力，然后呢更好的去思考自己未来想成为什么样的人，想做什么样的事情，想为你身边的人乃至更大的社会或者你周围的社群带来什么样的价值。我觉得这些思考本身，这些成长和收获本身，无论这种成长是很开心的经历某种成就，或者是某种失败和挫折和苦难给你带来的成长，我觉得这样的收获它相比于你进入一个很顶尖的大学来说，应该是更宝贵的体验。所以呢，大家可以通过这些学校录取的案例当中可以看到一个共性，就是这些学校在寻找的，其实要寻找的那些是从表面上来看他们很优秀，但本质上我的理解就是去寻找的那些真真正正知道自己想去做什么，并且带着极大的热情不断的去探索这个世界背后规律的，然后希望能够自己为这个世界带来一些贡献和价值的那么他的这个对于生活充满了热情的，然后对于这个未来充满了希望的，然后能够在社群当中施加领导力的这样的人啊，所以品质啊，就这个人所展现出的一些非常光辉的品质，其实才是这些学校最终很想找的东西。这个也就是我刚才一直在提倡的，在大家规划这个进入顶尖学校的过程当中应该着重关注的事情。所以呢，今天的讲座呢到这儿就结束了。那么这个非常欢迎大家的收听啊。那么如果大家对于我今天所分享的内容有一些后续的问题呢，欢迎去添加我们的这个工作的微信，然后呢来预约我们的时间。然后呢对于今天收听讲座添加微信的人呢，同学和家长呢，我们都会免费的给你们准备了一个优秀的这个申请文书的合集啊，可以这个让大家提前的去看一看这些顶尖学校录取的申请文书一般都长什么样子。OK， 那么对这个资料感兴趣的也可以添加我们的微信去领取。好吧，那么再次感谢这个船长能够提供这样的一个很好的平台，让我们去分享这样的内容，然后也是真心的希望今天晚上我给大家分享的这个内容呢，对大家的这个升学啊这件事情上能够有很大的帮助。那我今天分享就到这儿了，那么再次感谢大家啊，希望大家有一个愉快的周末。